这马上都快过年了，别人家的热热闹闹，你看我们家还这么冷清。你几个姑表哥表姐都回来了，就差你堂哥还没回来。爸爸过年，不知道他们今天回来不？地球了吗？还是得晚上啊？晚上了。没到外面啦？星期四，还没决定好是吧？你看这里要公公单，你看甜甜要等着贝贝了。贝贝，我家好爱你。哎呦，你看贝贝好乖哦。贝贝也在工地啊？怎么全家都去工地啦？对呀、啊，我们这几天都在工地上。那还没有决定好哈、哦。贝贝，给你们惊喜。哦，要突击我们是吧？哦，可能快到年底了，然后他们那边客户的话也比较赶工期，年底活儿比较多，到现在还在安装着呢。今天要是贝贝回来，四小只，四小只都是小老鼠，就有的玩了。嗯。哎，老弟，他们说不回来了，然后要突击一下，给咱们惊喜。我知道，我刚才都有人给我那个打小报告了，说你们要回来了。这阿姐阿彩，就阿彩，快点回来好不好？回来老弟给你做好吃的好不好？这小家伙跟我们天天长得还是挺像的。嗯，对。哎，吃了吃了吃了。贝贝说话好温柔啊。吃了。没有没有。没有我亲你一口，贝贝啊，我回来了，贝贝，我想你了。你是个腿，个腿的了。个腿。个腿。肯定不这样。啊，不这样呢，啊，我个腿呢。你什么时候买的车厘子？还这么两箱，很贵吧？不贵，这不现在草莓车厘子上新了，拼多多拿到了一批新鲜货源，还开了专场，原产地直销，没有中间商差价。看这车厘子多大，都是三勾的，又甜又颗颗爆汁。都是人工挑选，原产地现摘现发，各大饱满，口口甜蜜。我要想大家都尝尝，这些都是冷链到家的。这不错呀，反正到年底了，水果都得备着，走亲戚时候能用上。快过年了，我还给大家申请了1000个试吃名额，链接就放在视频下方了，点开就能直接下单，也不麻烦，就填个收货地址就可以了。车厘子自由不就来了吗？还不用心疼，这一波赶紧冲！今天你也吃一个。我和你吃一个。这我做什么好吃的？做个牛脊骨。这道叫酱牛骨，这牛脊骨看着真漂亮。我网上买的，还是先放油，放入葱姜蒜，再放入花椒桂皮香叶，把香味充分炸出来。炸出金黄，料捞出，放入大蒜油酱，炒出酱香味，放入热水，放入牛脊骨。水开关小火，盖上锅盖，慢炖一个半小时。我们今天都快吃饱了。那你肉肉还吃不吃啊？吃啊。吃啊？那你肚子不是吃饱了吗？要不你把这个车厘子给爷爷吃好不好？好的。啊。嗯，谢谢。那你大伙吃个汤，看着还是很香的。吃一口。再淋点汤汁上去，放点香菜。我好香啊！我不想吃，好酸奶。来哦，一人抱一个。这个是牛骨，宝贝。转卖，转暖的气候。不胖吗？不好吃。这不是我做的。谢谢爷爷。不客气啊。我想吃这个。你又没了。嗯，还是你说底不多？你刚才说底气这么多？算吗？算吗？哪怕去到安排多年，我天，估计年底我比较多都在干。他们要做到25嘛，25做完26休息一下。那也是自己开车，开车再开个2圈，他是回来2000公里，那2000够了，好远，好远。的话语。